5日節要到咯，南投新民國小的台語課校長是帶學生去附近的社區甲時代學白粽，透過浸水式教學來學台語，讓學生囡仔會當佇生活中來開嘴講台語。那麼做伙來看覓。較大殼的無要緊，佫加半殼，甲八啊平。哇，水！這叫放入冰箱，來放入冰箱。學生囡仔當咧學包肉粽，這是南投縣的新民社區。趁5日節進前，新民國小的學生啊，找社區的時代學。社區理事長講，毋領是囡仔毋捌捌過，其實即馬真濟大人攏毋捌捌過粽。毋過囡仔手較細，較歹將壓力頭，普遍包起來的肉粽較細粒。毋過真濟學生啊，攏感覺學啊真快樂。平常時啊，就是怕別人咧包，我無包過。今仔日是我第一屆包。我覺得綁肉粽上困難的所在是白色啊。你感覺有趣味無？我感覺有趣味。因的手較細，啊，所以要摕到迄個粽盒吼，較無好摕。因囡仔就是袂曉伊會直直塊。你看，有哦，伊前面甲地足暗的，伊若莫甲地足暗的，伊就足好做。學校校長表示，其實這是一節台語課，會來社區學包肉粽，是因為伊認為台語愛生活化。學生仔學包粽，咪當哪通時代學台語。囡仔吼，毋是干咧佇學校學台語課的時咧講台語就好。希望囡仔呢，甲咱的時代同齊學包肉粽，互囡仔呢一面有趣味。啊，阮的長輩嘛真歡喜，啊囡仔呢台語嘛愈來愈進步，在這個沉浸式學習的這種教學模式裡面呢，會學得非常的好。肉粽包煞了後，學生囡仔嘛對社區的時代做伙跳舞。校方希望除了學生對5日節文化有較深的體驗，透過這款沉浸式的教學，在日常當中營造着自然的台語環境，嘛會當鼓勵學生啊開嘴講台語。記者楊秀南投報道。